今天好漂亮呀。啊，不要这么说，今天出门太急，都没有化妆。走吧。你没事吧？没事没事。哎呦，我怎么上头了？这你别笑。要作业转一个眼睛吗？别动！别动！你已经触动了机关，你要再动，扎你屁股了啊！怎么？慢慢的起来。慢。
香啊，就点大菜，倍儿香倍儿香，给我吃两口呗，吃不了啊，瞅你那个损样，给我吃两口呗，吃不了，吃不了呀，我，你个畜，你等着，滚！这桶面真香啊，加点榨菜。热桶面真香，这你别笑。我猜呀，我猜呀，我猜。冷静的扫地。我也能滚直接，你别笑，小薇来吃口香蕉，来来来，张嘴啊啊！啊，这啥呀？十月一大家都去旅游了。什么？我磊哥都去巴黎了？不行，我不能让别人认为这十月一我都宅在家里。他不是去马尔代夫了吗？小薇，小薇，快醒醒，捡空投了，小薇，快醒醒！哎呀，你玩吃劲吃多了，是咋又那么没用呢？啥呀？你看看！哎呦，哎呀妈，这是你用不用？你甩啥呢？干啥呀？惊喜包，惊啥喜？你说，哎呦我的妈，这大开呀！这荒郊野岭呢，好好露户，你早晚就给我玩坏了。这有钥匙，弄得那么那那是那是。那你到时候没准弄啥，顺便打你喝得了。啊啊！
哎呀，我这个孩子太坏了呢！啊，亲爱的，送不送啊？要不要我帮你提一下？要不要我帮你提一下？红红的太阳。